当留学生第一次吃东北流水席，能打爆啊！你猜为什么叫搂席？我们的目标是什么？搂席。什么是搂席？比拼你筷子夹的速度的时候到了，带你体验一下东北农村大席。Let's go！ 哎呦我这味儿太对了，见过这种场景吗？哎呦我，人家这都准备上了。我操，你瞅有多香啊！真好，多少年没吃着了，真是。我现在掏一个，是不是挨揍？看那个大招，够爆炸！给你炖了。这小说味儿太对了，这是啥呀？送一汤的呀，我看不起一汤。咱这送一汤比你那楼房自己那大米店的送一汤好吃。哎呦我靠！我的爹呀，这就对了，黄河大鲤鱼。哎呦，哎呦，我就不白来哥。旁边那说，我要跟他一过都得身败名裂。哎呦，这太对了，很正宗了。带袋了不？带袋干啥呀？不搁我这去吗？能打爆啊！你猜为什么叫搂席？还像刘姥姥进大观园似的，啥都不认识，啥都好奇。没见过。我一个也不认识。农村大席就这样，就是满桌没有一个认识的，你就搁这拼就完了。对，这不当你吃饭。顾家，吃大米饭不？走。拿菜的时候眼睛都亮，别急，都是你，都能吃。一直吃。你说什么？来，匀都有了。啊，不是光给你自己盛的。大席规矩我不懂。告诉你个吃大席的规则，不要跟任何人客气。还有捧，就这捧着呢，味儿太对了，这捧已经融入其中了，自己就开始端菜往上上。这就是东北农村席的效率，不到10分钟一桌菜。哎，尝一个这个，尝一个这个，闭眼睛，你闭眼睛老香。这后边这个吃不？后边认识。这个短，这我得拍一个，拍一个。对，关键是它就掉线。你那破手机换了呗。新手机那多贵呀！非得换新的，那你看看二手的，我那台用了很久的15 Pro 叫爱回收，当面上门回收，还回收4000多呢。那肯定啊，上市公司全国2000多家门店，还是许昕代言的，而且他家收包、收表、收手机。要我说，趁着旧手机还值钱，手机换新，推荐爱回收。到里边看看，但现在我得去。松嘴，我这块我盯手上去了。哇，你得这么吃，来。有个红烧排骨，兄弟，饭菜有点寒酸啊，那个什么电量啊，电量。这还寒酸。他这是干炸肉段呀，挺咋的？今天话这么少呢？话太多了。他挺掌握精髓，你知道吗？就只是不说话。这是。搁那儿。哎呦我，搁哪边？搁那边。这一看我一桌就咱仨小孩儿，就咱仨小孩特别照顾咱们。我这后边桌铺完了你说可以一直吃，对不对？啊，那我歇一会儿，是不是还能回来吃？啊，对，一会儿还有。可以，但是虽然没人这么干，你虽然说不道德，但是正常可以。就是没有点鞭炮味儿，你总感觉少点啥。还是吃大虾给拿走的，没见过吧？没见过吧？我就跟你说带袋有用，你不信我？你干啥呢？这么干净吗都？第一轮已经吃完了。第二菜，你要没吃满意，撤下来再来一遍。对，一会儿还有一桌，还有一桌，你可以一直吃到下午。